上個月有位62歲的大姐拿着2張列印出來的成交記錄來找我，說她怎麼想都想不通。2張紙上寫的是同一個社區、同一棟樓、同樣的權狀坪數，格局都是3房2廳2衛，連成交的月份都只差2個月。可是其中1張的總價比另一張整整少了300萬。他去問仲介，仲介只回他一句，那戶條件比較好啦，然後就沒有下文了。他說300萬耶，到底好在哪裡？我拿過來一看，其實線索都寫在紙上了。便宜的那一戶是9樓， A 貴的那一戶是14樓 D， 同一棟樓，同一個建商，同一批建材，差別只在一個英文代號跟一個數字。可是這2個代號背後代表的是完全不同的坐向，完全不同的鄰居，完全不同的日照時數，還有完全不同的睡眠環境。中間那句條件比較好不算說謊，但他也沒有義務把好在哪裡一條一條攤開來給你聽。這就是為什麼今天要講戶別，因為在台灣買房子，你挑的從來不是一棟大樓，你挑的是那棟大樓裡的一個位置。我今天就把這300萬拆給你看，同一棟樓，同樣坪數，價差拉到2成、3成一點都不奇怪，而且這個價差不是玄學，它是可以拆解、可以驗算的。拆完你會發現，價差就藏在4件事裡面：房子的坐向、所在的樓層、室內的格局，還有你家跟大樓公共設施的相對位置。至於大家最想問的邊間，我先把結論放在最前面，邊間不是寶，也不是雷，它是一個放大器。坐向對外牆維護得好的邊間是全棟最值得買的，坐向朝西、外牆又年久失修的邊間就是全棟最難住的。差別不在邊間這2個字，而在後面那2個條件。而且這件事50歲以後比年輕的時候更重要。年紀上來以後，我們的睡眠變淺，一點點低頻的機械聲就會醒，關節對濕氣變得敏感，牆壁一反潮就整個不舒服，呼吸道也經不起長期吸入黴菌孢子。同一個爛戶，別30歲的人住3年，頂多抱怨2句；60歲的人住3年，可能真的會把身體住出問題。所以挑戶別對我們來說，不只是省錢，是在挑一個往後20年要天天呼吸、天天睡覺的環境。先講第一件，坐向。台灣位在北回歸線附近，夏天太陽偏北，冬天太陽偏南，所以坐北朝南這個老講法確實有它的道理。夏天正午的陽光曬不太進屋裡，冬天太陽角度低反而曬得進來，加上夏天吹西南風，冬天吹東北風，南向的房子通常冬天不會太陰冷，夏天又還算通得了風。這不是風水，這是太陽角度跟季風的問題。真正要小心的是西向，下午2點到5點，太陽已經偏西，而且角度很低，會直接打進客廳跟臥室，牆壁跟樓板整個下午都在吸熱。到了晚上8點、9點還在往室內放熱。你會發現夏天冷氣開了30分鐘還是不涼，因為你不是在冷卻空氣，你是在冷卻一整面被曬了3小時的水泥牆。電費差在這裡，睡眠品質也差在這裡，因為人要入睡，核心體溫必須往下掉一點，房間降不下來，你就會一直翻來覆去。西曬對熟齡族還有一層額外的意義，年紀上來以後，身體調節體溫的效率會下降，排汗反應變慢，口渴的感覺也變得比較遲鈍。很多長輩在自己家裡熱到不舒服卻沒有察覺，一直到頭暈，心跳變快才發現，一戶下午溫度會比室外還高的房子，等於是給身體多加了一份負擔。如果你或家中長輩在炎熱的午後出現頭暈、噁心、皮膚發燙卻不太流汗，意識變得混沌，那就不是單純的怕熱，要立刻降溫並且盡快就醫。除了西向、東向跟北向也各有性格。東向的房子早上會亮，太陽角度低的時候一樣會直射進來，但上午的日照強度沒有下午高，牆體來不及累積熱，中午過後就轉涼，對睡眠影響小很多。北向最陰涼，夏天很舒服，缺點是冬天日照少，濕氣不容易散。如果同時又是低樓層，衣服晾在室內會很難乾，牆角也比較容易反潮。所以沒有絕對的好坐向，只有你要不要為它多付錢的問題。如果你已經買了西曬戶，也不是沒有解。真正有效的順序是由外往內，先做外遮陽，例如遮陽板、外推的遮陽棚，或者讓陽台深度把太陽擋在牆外，
再來是窗戶本身換隔熱玻璃或貼隔熱膜，最後才是室內的厚窗簾。很多人只做最後一步，結果熱量早就進到室內了。窗簾只是把熱悶在窗邊，效果自然有限。所以同一棟樓，南向戶跟西向戶的成交單價差個1層，其實很合理。這1層不是仲介在坑你，是你未來10幾年的電費跟睡眠品質先貼現給你看。第二件事，樓層。不動產估價裡面有一個正式名詞叫做樓層別效用比，講白話就是同一棟樓每一層的價格會挑某一層當基準，再往上往下加減。有機構用新北市的實際成交資料跑過，把4樓設成基準100，結果電梯大樓的1樓大約是112，也就是比4樓貴1層多。從2樓開始一層一層往上遞增，到了30層的頂樓，大概比4樓高1層。華廈的頂樓就沒那麼吃香，只比4樓高 2%。而老公寓更有意思，是從2樓開始往上遞減，5樓最便宜只有 98.5。你看出邏輯了嗎？有電梯的大樓，樓層越高越貴，因為景觀、採光、隱私、灰塵、蚊蟲都比較好。沒有電梯的公寓，樓層越高越便宜，因為爬樓梯這件事，年紀越大，代價越高。為什麼估價會拿4樓當基準？因為在台灣，4樓是最多人有忌諱的樓層，需求最低，價格自然被壓在低點，所以拿它當基準最好比較。反過來說，如果你完全不在意這件事，同一棟樓的4樓往往是最划算的選擇。你等於是用別人的忌諱換到了折扣。低樓層跟高樓層各自要留意的東西也不一樣。低樓層要看的是車道出入口在哪裡，大門進出的動線會不會從你窗邊經過？社區有沒有前庭花園導致蚊蟲多？還有下大雨的時候排水孔會不會回堵？高樓層要看的是水壓夠不夠，停電的時候你願不願意走樓梯下來？還有最重要的頂樓，頂樓的日曬面積是全棟最大的，屋頂的防水層又有壽命，一旦老化，最先漏水的就是頂樓那一戶。頂樓有沒有做隔熱磚或隔熱層？會直接決定你夏天要不要跟熱氣搏鬥。這裡我要提醒一個熟齡族很常忽略的點，很多人50幾歲買房，只看得到今天的自己還能一口氣爬到5樓，可是房子要住20年，20年後你的膝蓋不一定願意配合。如果真的要買無電梯公寓，2樓跟3樓對熟齡族來說，價值遠高於賬面上那一點價差，而且萬一哪天需要用到助行器或推輪椅，低樓層幾乎是唯一的解。第3件是格局，同樣30坪，格局好不好可以差到200-300萬。所謂格局好，講的是3件事：一是有沒有暗房，也就是完全沒有對外窗的房間或衛浴，那種空間濕氣散不掉，牆角很容易長霉；浴室的水汽一整晚悶在裡面，隔天早上進去還是黏的。2是走道有沒有被浪費掉，有些房子看起來30坪，扣掉又長又彎的走道，實際能用的只剩20坪出頭。3是動線順不順，尤其是半夜起來上廁所那一段，從床邊到馬桶要不要轉3個彎，要不要跨過門檻，中間有沒有一段完全沒有光的走道。這一段路對60歲以後的人來說，是家裡最容易跌倒的地方，比浴室本身還危險。人剛睡醒的時候，眼睛從暗適應到看得清楚需要一段時間，血壓也還沒完全穩定。這時候如果還要在黑暗中轉彎，跨門檻跌倒的機會就大幅提高。看格局的時候，你可以站在主臥門口實際走一次到廁所，看看這條路是不是一條直線，中間有沒有高低差。另外一個常被忽略的是開窗的面積跟位置。同樣是一間房，窗戶開在牆的中間跟開在牆的角落，通風效果差很多，因為風要有進有出才會流動。2個開口如果在同一面牆上，空氣只會在門口打轉。如果你看到一間房只有一扇小小的高窗，那間房未來幾乎注定要靠除濕機過日子。還有一個判斷格局的簡單方法，就是看主臥的位置。同一戶裡面，主臥應該要拿到最好的採光跟最安靜的那一面。有些房子把主臥放在正對電梯或緊鄰廚房排煙管的那一側，客廳反而占了最好的視野。這種配置對長時間在家而且午睡習慣重的熟齡族來說是不划算的。
因為你一天有1/3的時間躺在那個房間裡。第4件，也是仲介最不會主動講的，就是你家跟公設的相對位置，同一層樓，門口正對電梯，正對逃生梯，旁邊就是垃圾集中處，或者樓上樓下剛好是健身房、交易廳，這些全部都會反映在價格上，而且它們影響你的方式很安靜。你去看屋，那30分鐘通常完全感覺不到，因為看屋大多約在白天，白天的健身房沒人，垃圾間剛清完，電梯也還沒進入上下班的尖峰。你要真的住進去，才會知道晚上10點樓上的跑步機是什麼聲音。除了這些，還有幾個位置也要放進雷達裡，緊鄰車道出入口的低樓層，一整天都要聽車輛上下坡的引擎聲跟感應鐵門的警示音。正上方就是屋頂水塔或消防水箱的頂層戶，補水的時候會有水流聲跟震動，還有緊鄰發電機房的戶別，平常沒事，但每個月固定測試運轉的那幾十分鐘會非常明顯。這些資訊都寫在大樓的圖面上，只是沒有人會主動翻給你看。好，講到這裡，我們回頭處理大家最想知道的邊間。邊間的好是真的好。第一，採光面多，一般中間戶只有1面採光，邊間可以有2面甚至3面。白天不用開燈，室內照度夠，人的作息比較容易穩定，這對長輩的睡眠節律其實是有幫助的。第二，通風，要有2面以上的窗戶才做得出對流，空氣進得來也出得去，室內的濕氣、油煙、二氧化碳才散得掉。一間只有單面採光的房子，你把窗戶開到最大，空氣其實是不太動的。第三，鄰居少，邊間最多只有2面牆跟鄰戶相接，有些甚至只有1面，水平方向的噪音會明顯少很多。這3件事加起來，邊間貴個幾十萬到上百萬，我覺得是付得有道理的。不過這裡有一個陷阱要提醒你，有些戶別在銷售資料上寫着2面採光，實際去看才發現，其中1面窗是開向社區的內天井或防火巷，對面3公尺就是另一棟樓的牆。那種窗戶白天要開燈，通風也做不太出來，因為天井裡的空氣本來就不太流動，遇到鄰居抽煙或油煙，味道還會整條往上灌。看邊間的時候，一定要每一扇窗都打開，把頭伸出去看看外面到底是天空還是別人家的牆。但是邊間的另一面也是真的存在。第一，受熱面積大，牆多、窗多等於曬到的面積大。如果那2面剛好朝西又朝南，夏天下午整戶就像一個烤箱，冷氣要花更多力氣、更多電費才壓得下來。所以我前面才說，邊間一定要先看坐向，朝東北的邊間跟朝西南的邊間根本是2種房子。第二，也是更關鍵的外牆。一棟大樓外觀結構最脆弱的地方就是轉角，因為轉角承受的溫差變化跟風壓最大，最容易出現裂化跟裂縫。裂縫一出現，雨水就會從外牆滲進來，牆體裡的水汽跑不掉，久了就變成我們常說的壁癌，白白的、粉粉的一層，摸下去會掉屑。壁癌不只是難看而已，有壁癌的地方就容易滋生黴菌。黴菌在生長繁殖的時候，会釋放大量孢子飄在空氣裡，人吸進去，氣喘、咳嗽、鼻子過敏、皮膚癢都可能被誘發。對免疫力比較差的人，影響更明顯。台灣的居家建議是把室內相對濕度控制在 40% 到 60% 之間，一旦超過 60%， 黴菌跟塵螨就會開始大量增生，超過 70% 更是黴菌最喜歡的環境。一面長期滲水的外牆會讓你那一區的濕度常年壓不下來，你買再貴的除濕機都在做白工，因為水是從外面一直進來的。還有一個台灣特有的考驗，就是台風。邊間迎風面大，強風攜帶雨水直接打在窗戶上，如果窗框的矽利康老化，洩水孔被灰塵堵住，水就會沿着窗框滲進室內。這是很多邊間在台風夜才第一次發現的問題。所以看邊間的時候，記得蹲下來檢查窗框下緣的排水孔通不通，還有窗戶四周的填縫材有沒有龜裂變硬。這種小地方，屋主自己往往也沒注意過。第三，維護成本。邊間的外牆要拉皮，要重做防水，這在法律上是整棟共同的事。可是最先出事、最常出事的
就是你家那一面。如果社區的管理委員會沒有在運作，公共基金常年不足，這件事會拖很久，而拖的這段期間，住在裡面承受的是你。所以邊間到底是寶還是雷，我的判斷方法只有2句話：先看坐向，再看外牆。坐向不朝西，外牆近年有整修記錄，管委會有正常提列修繕基金，那這個邊間是寶，值得加價買。坐向朝西，外牆有明顯水漬或色差，社區基金不足，那它就是雷，而且是你買下去以後要自己扛的雷。而且我要幫中間戶說句公道話，中間戶被兩邊的鄰居包住，等於多了2層天然的隔熱，夏天的空調負擔明顯比邊間小，冬天也比較不會灌風。外牆面積小，未來因為外牆滲水而困擾的幾率也低。如果你的預算有限，與其咬牙加價買一個朝西的邊間，不如挑一個坐向好、樓層適中的中間戶，把省下來的錢拿去做窗戶隔熱跟通風設備，實際住起來的舒適度可能還比較高。驗證邊間外牆有沒有問題，其實不難。到社區外面的馬路對面，抬頭看那一整排轉角戶的外牆，看有沒有明顯的深色水痕從窗台往下延伸，有沒有一塊一塊顏色不一樣的補丁，瓷磚有沒有膨拱或缺角。這種痕跡在下過雨之後最清楚，你花5分鐘站在對街看一看，得到的資訊比在屋裡走10趟還多。接下來講3種最容易被隱瞞的爛戶別。這3種有一個共同點，問題都不出在房子本身，而是它旁邊的設備，所以屋況看起來會很正常。你走進去只會覺得這間還不錯，怎麼比較便宜？第一種，機房的正上方跟正下方。這裡說的機房包括電梯機房、加壓馬達的水泵房，還有中央空調的主機或冷卻水塔。這些設備的共同特徵是會產生低頻噪音跟震動。低頻的麻煩在於它穿透力強，一般的氣密窗擋不太住，而且它不是那種吵到你受不了的音量，它是持續的，嗡嗡的，你白天不会注意到，可是晚上一躺下去就會發現枕頭在共振。加壓馬達更討厭，它是間歇性的，只要有人半夜洗澡就啟動一次，你的睡眠就被切一次。人的深睡是一段一段累積的，被切碎以後，就算躺滿8小時也不會覺得有休息到。看屋的時候一定要拿到那一層的機電平面圖，或者直接問管理員這一層的樓上樓下有沒有設備間。第二種，垃圾集中室的隔壁或正上方，很多新大樓會在地下室或某一層設垃圾冷藏室，理論上有冷藏就不會臭，可是實務上冷藏設備會壞，清運時間會延誤，夏天門一開味道就整層跑。真正麻煩的是連帶問題，有廚餘的地方就會有蟑螂跟蒼蠅，而它們是會沿着管道間往上爬的。買到這種戶別等於1年365天都要跟它們打仗。而蟑螂的排泄物跟屍體碎屑本身就是常見的過敏源之一，家裡有氣喘或過敏性鼻炎的人，長期處在這種環境，症狀是會被拉高的。所以這不只是心理不舒服的問題，它會實際反映在呼吸道上。第3種，門口正對電梯，這個很多人不在意，我要說明它為什麼是問題。一是隱私，你家門一開，剛好對上剛出電梯的所有人，包括送貨員、訪客、鄰居。2是噪音，電梯到站的提示音、門的開合聲，加上有些人習慣在電梯口講電話，早上7點到9點，晚上6點到8點，你家玄關等於一個公共空間。3是氣流，電梯井其實是一根很大的通風管，轎廂上下會把裡面的空氣推出來，那個味道通常不會太好。這3種戶別如果比同棟便宜1層，看起來很划算，但你要先問自己一句，便宜的這一層換不換得回20年的睡眠？那要怎麼查？其實有一個很多人不知道的途徑，大樓在申請使用執照的時候，圖面是留有記錄的，管理室通常也會有一份社區的平面配置圖，你可以請仲介調出你要買的那一層，以及上下各1層的平面圖，3張攤開來對照，機電空間、管道間、垃圾室、水塔的位置一看就清楚。如果仲介說調不到，你自己走一趟樓梯間，每一層的樓梯口通常都貼着逃生疏散圖，
上面也會標出主要的設備位置，花20分鐘走3層樓，可以避開一個住20年的錯誤。另外提醒一件事，這些條件在不動產說明書裡面本來就有欄位，買方有權利在簽約之前把說明書拿回家看完，不要在仲介的桌上匆匆翻2頁就簽名。看不懂的地方，請他們逐條解釋給你聽，這是你的權利，不是你在找麻煩。那實地看屋的時候，到底要做什麼？我給你5個具體動作，每一個都在30秒內做得完。開始之前，先在包包裡放3樣東西：1支手電筒，用來照天花板維修孔跟床底牆角；1個小型溫濕度計，放在客廳3分鐘就有數字；還有你的手機，把每一面牆角都拍下來，回家放大看。這3樣加起來不用500元，卻能幫你省下未來好幾年的麻煩。第一，摸牆角，不要只用眼睛看，把手掌貼在每一個外牆的牆角，尤其是靠窗下方那一段，還有牆面跟天花板的交界。如果手感冰涼，而且比其他地方明顯潮，就是有問題。再看看有沒有新油漆只補在某一小塊，那通常不是美化，是在蓋東西。第二，開窗站3分鐘，把主要的窗戶全部打開，人站在客廳中間不要動，感覺空氣有沒有在流動。如果窗全開了，還是一點風都沒有，代表這間房子做不出對流，以後濕氣跟油煙都只能靠機器處理。第三，看天花板跟管道間，抬頭找輕鋼架或木作天花板上有沒有維修孔，請仲介打開讓你看一眼，裡面的管線有沒有水漬，同時注意有沒有一根特別粗的礫管貼着你家牆壁，那可能是排污管，晚上會有水聲。第四，同一戶至少看2次，而且要挑不同時段，白天看1次，傍晚5點半到7點再看1次。傍晚那一次你要看3件事：西曬進不進得來，電梯口忙不忙，樓下車道排不排隊。仲介通常只約白天，第2次要你自己開口爭取。第五，去問一個不會騙你的人，就是社區的管理員或清潔人員。你不要問他這間好不好，他不會回答你。你要問具體的事實，這一層的樓上樓下有沒有機房，垃圾幾點清運，去年外牆有沒有修過，管委會目前的修繕基金大概還剩多少，這些都是事實題，通常會得到很誠實的答案。你也可以順口問一句，這一層最近有幾戶在賣？如果同一層短時間內有3、4戶要出售，那背後通常有原因。這5個動作我還要補一句話，看屋的時候，你的鼻子跟耳朵比眼睛誠實。一進門先深呼吸，如果聞到一股悶悶的像舊書味的氣味，那多半是長期濕氣造成的霉味，屋主再怎麼點香氛都蓋不掉。接着把冷氣、抽風機全部關掉，安靜站30秒，聽有沒有持續的低頻嗡嗡聲，那就是設備運轉的聲音。房子會說話，只是它不用嘴巴講。還有一件事一定要做，就是回家上內政部的實價登錄，把這個社區近2年的成交記錄整批調出來，用單價排一次序。你會很清楚看到哪些樓層、哪些戶別位在高價區，哪些長期在低價區。當你手上有這張表，仲介說這個價格是行情的時候，你就有底氣回一句同棟同戶，別去年成交多少。你的資訊不再只是聽來的。再來是議價，看完屋確定要出價的時候，有3句話一定要當着仲介的面問出口，因為問了以後，對方在說明義務上就有壓力。第一句，這間房子過去5年有沒有漏水或壁癌的維修記錄，能不能提供施工單據或報價單。重點在後面那半句，有沒有修過不是重點，重點是有沒有紙本。修過而且有單據，代表問題被正面處理過。如果說沒修過，牆角卻是新漆，那你心裡就有數了。第2句，這一層的上下層跟隔壁有沒有機電設備、水塔、加壓馬達或垃圾集中處，請直接對照大樓平面圖看。這句話問出去，對方就不太敢用，這我不清楚，帶過，因為不動產說明書上本來就應該載明。第3句，社區的管理費1坪多少？目前公共基金餘額多少？最近3年有沒有討論過外牆或防水的重大修繕？這一句是在問這個社區有沒有能力照顧自己。一個基金充足、有在定期保養的社區，就算外牆現在看起來舊，
未來是會被修好的。一個基金見底又催繳不動的社區，你買到的就不只是房子，還是一份會一直追加的賬單。問完這3句，你手上就有籌碼了。議價不是靠嘴硬，是靠具體。你說這間有西曬，對方可以反駁你。你說這面外牆去年就有滲水記錄，管委會基金不足以支應防水，這筆錢未來要住戶自己攤，對方就必須回到價格上面來談。出價的時候還有一個小技巧，不要一開口就砍總價，那樣容易變成情緒對抗。你可以把你查到的缺點換算成金額，一項一項列出來，換2面窗的隔熱玻璃大概多少，處理牆角壁癌加防水大概多少，加裝一台除濕設備多少，把這些數字加起來，說這是我住進去第1年就必須先花的錢，我希望反映在價格上。這樣的談法對方比較難反駁，因為你談的是成本，不是感覺。講回開頭那位大姐的2張成交單，後來我陪她把資料查完，答案其實很單純。便宜的9樓 A 是西向邊間，正上方就是社區加壓馬達的機房，前一手屋主住不到3年就要賣。貴的14樓地是南向的中間偏邊位置，樓上樓下都是住家。去年社區才剛完成外牆防水，同樣的坪數，同樣的建材，2戶差的不是房子，是往後20年每一個晚上的品質。他最後選了那個貴的，他說錢再賺就有，睡不好是補不回來的。我們把今天的重點收一下，同一棟樓會有價差，價差來自4件事：坐向、樓層、格局，還有你家跟公設的相對位置。南向通常最舒服，西向要付出電費跟睡眠的代價。電梯大樓越高越貴，沒電梯的公寓越高越便宜，而熟齡族要為低樓層多買一點保險。格局要看有沒有暗房，走道有沒有被吃掉，半夜到廁所那條路安不安全。邊間不是寶也不是雷，它是放大器。先看坐向再看外牆，坐向不潮汐，外牆有維護，社區基金健康值得加價。反過來就是把別人的維修責任買回自己家。3種最該避開的戶別是機房的上下層、垃圾集中室的旁邊跟上方，還有門口正對電梯。他們的共同點就是白天看屋完全察覺不到，所以看屋要摸牆角，要開窗站3分鐘，要看天花板維修孔，要挑傍晚再看一次，要去問管理員那幾個事實題。出價之前把維修記錄、機電位置、社區基金這3句話問清楚，並且把要修的項目換算成金額，用成本去談價格。同一棟樓的價差從來不是隨便喊的，他把日照、噪音、濕氣、動線這些每天在影響你身體的東西，全部濃縮成一個數字寫在成交單上。你看不懂它，就會覺得仲介在唬人；你看懂了，就知道哪一筆該加，哪一筆該砍。最後提醒一件跟身體有關的事：如果你或家人搬進新家之後，出現持續的咳嗽、夜裡的喘鳴、反覆的皮膚癢或鼻塞，而且離開家幾天就明顯改善，這很可能跟室內的黴菌暴露有關。請先把居家濕度量一量，設法控制在 40% 到 60% 之間，同時盡快就醫評估，不要自己拖着，當作換季過敏。挑戶別說到底，就是在替往後20年的自己挑一個好睡、好呼吸、走得安全的地方。房子是拿來養身體的，不該是拿來耗身體的。